环宇大世界带您关心，美国内华达大学拉斯维加分校在六号发生了枪击案，造成三死一伤，枪手最后遭到警方击毙，而警方也公布了死者身份，发现其中有一人是来自于台湾，他的名字叫做张家珍，他是在内华达大学气管系任教的，不幸死于枪击案，享年64岁。而枪手是67岁的半退休教授，警方随后也在他身上发现了一份猎杀名单。而这个嫌犯最近向多所学校求职都被打了回票，让警方怀疑可能是因此埋下杀机。Police identified two of the three victims in yesterday's deadly shooting at the University of Nevada, Las Vegas. Both victims were faculty members at Lee Business School. 64-year-old Professor Cha Jian Chang. 张家珍来自台湾，1997年赴美任教，在内华达大学赌城分校的商学院执教16年，不幸于6号的枪击案中丧生，享年64岁。另一名死者是现年39岁的会计学教授派翠西亚，第三名死者身份尚未公布。Our suspect is identified as 67-year-old Anthony James Polito. He had a previous criminal history of computer trespass out of Virginia in 1992.警方表示，枪手曾在北卡的东卡罗莱纳大学任教，也曾在内华达一所私校教课，去年6月卸任，最近向内华达多所大专院校提出求职申请都被打回票。警方还发现凶手有份猎杀名单，目标除了内华达大学赌城分校，还有东卡罗莱纳大学的教职员。警方还公布影片，一名员警在室外跟嫌犯正面遭遇，员警一度踉跄跌倒，凶手追了过去，最后员警开枪将凶嫌击毙。赌城拉斯维加斯6年前曾发生重大枪击案，一名枪手从酒店高楼层向下方的音乐节人群开枪，造成60人死亡，数百人受伤。刘永伟编译。